我们每天都在忙同一件事，就是钱。钱是每一个人的生命动力。这个世界，什么都是明码标价。这钱是我用命补回来的。你觉得你的命值多少钱？我会给你们报仇。报警都可以啊，你不告诉他们有这笔钱不就行了？没我们，你能拿回这笔钱吗？钱已经解决不了问题。我现在不玩了，行不行？少卿说的没错啊，跟钱吧。这件事着了火了，会烧死我们。走啊！我就不信没命想过这笔钱。